很轻松就可以拿出这样子。好，然后这也是吸进去，然后从这里过滤，再过滤，然后再过滤，从这边排气出，布阵一个滤网，变成说你要清洗的时候，它好像只是要清滤网而已，你就是把旧的滤网拿起来，然后用水冲一冲，然后放在旁边晾干，然后再用那个备用的滤网，这样你就可以无缝的一直使用，不用像有些就是很多单纯一份只给你一个滤网，然后你拿出来之后，你要用水洗，就有点害怕，就是它会太湿会怎么样，然后这个就是很方便两个滤网，然后看起来很方便，这样抽拉就可以那个替换，这个是集成的。这个就是它的水，然后打开，它在这里就打开了，它就很好。对啊，上面打开，底下打开。哦，底下也有。对，底下也打开，就可以整个抽起来。这个就是它的机场，这个也是要清洗。嗯，对。然后它这里还可以锁打开这边的锁。上面它这边这个跟这个可以完全拆开来，电极线的那个跟那个里面的那个集成片，它们是可以分开的。就是洗净后放在阳光下晾晒三个小时，所以就变成很脏的时候的时候，很脏的时候，然后你觉得不是这个空气清新已经有点。就是感觉效率降低的时候，就可以把它拿起来。对。然后其实拆装还蛮简单。蛮简单的，对。这里还有一个，到底多少？啊，这里还有一个，哇，它好多层过滤。对对，很多层过滤。这个是甲醛滤网。那甲醛滤网。对，就是这个就不能洗，这个就是要用换。对。他说你新屋新的，就是有很多那种。那种强力胶味道或者是油漆味的时候，这个都会，就是这个是专门在吸那种味道。他说滤网异味比较严重的时候，通常是有人抽烟烧香或接近厨房，建议就更换。他说若这个也可以不用放，但是它不会影响集成跟杀菌效，它只是在消除异味，所以你觉得你房间很就是可能有人抽烟的时候就可以适合用这个，对，或者是你新房子啊，或者是新家具都有一种那种讨厌的那种塑胶味，或者是那种强力胶味，或者是油漆味就可以用这个，它就可以帮你消除。然后所以事实上它是属于就是你可以用也可以不用，对，这是蛮简单。然后就是进出口有的时候就是它。久了会有灰尘，然后就拿个那个刷子刷，它很贴心哎，我刚刚竟然没有发现，它这个刷子就附身在里面，挂在这里。它是卡榫，静电久了就会有灰尘，对，然后刷完之后就可以夹在里面。像有时候在家具很多啦，你什么那种清洁很容易掉，但是你就会忘记放在哪里，对，像它就直接给你。一个卡榫，对，就是它就给你放在这里，你就是直接要用就用。哦，这样推，我知道了，这样是上下推。哦，你往上推，这样子，它就卡进去了。不是这样子，是这样，你就是推紧，然后往上推就。对，这里还有，可是这不是拉，好像没办法拉哎、欸。它是固定在里面的。对，这是固定的。这个可能没办法。好，像它有的。跟你想说这个是向上，然后纸类模组请勿水洗，它都有很贴心的帮你标那个标志上去。它已经自动在循环，现在就开始气味儿童水。